是永远蹭不到热度的 Miss Abasha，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前段时间在大家的翘首期盼中以及万众瞩目之下呢，已经时隔六年没出专辑的周杰伦周董终于带着他的最新专辑最伟大的作品强势回归了。不知道各位小伙伴们有没有第一时间去听呢？哎，你们听完之后呢又有什么样的感觉？是觉得哇哦，我们伟大的周董又回来了，还是觉得真的是有点周郎才尽了。不过我觉得不可否认的一点呢，就是周董在这张专辑上确实是花了不少心思的。比如说啊，像他在专辑发布的前三个星期呢，就出了一个十多分钟的专辑前导，哎，以一种 vlog 的形式呢，来分享了他在巴黎的一个创作过程。里面呢，他带我们去了 Saint Denis 的古董市场淘宝，后来呢，哎，又到了 Gare du Nord 巴黎北站啊弹琴卖唱，最后呢，还包下了整个巴黎歌剧院来录音。短短纪录片呢，可以说是吊足了大家的胃口。看来呢，周杰伦啊，对巴黎绝对是真爱。而他这张专辑的第一主打歌曲最伟大的作品啊，无论是在歌词、音乐还是整个 MV 的拍摄上，就完全是一封给巴黎的表白情书。所以今天呢，我就和大家一起来挖一挖这首歌里以及 MV 里面啊存在的一些彩蛋。故事呢发生在午夜的巴黎，身穿保安制服的周杰伦呢潜入了 Saint Martin 的百货的顶楼，他脱下了制服，戴上了礼帽，打开了一架价值百万欧元的古董钢琴啊，开始演奏。于是呢，触发了时光机器，开启了一条通往上世纪20年代的时光隧道。这个开头呢，明显啊就是一部穿越剧，而弹琴穿越的梗呢，也是来自于他之前那部非常有名的电影啊，就《不能说的秘密》。而这里他所在的 La Saint Martin 的呢，也就是歌词的第一句唱到的沙玛丽丹百货。它呢坐落在美丽的塞纳河畔，是巴黎最古老的高级商场之一，是在1870年建立的。后来呢，由于翻新啊，工程没有达标，哎，荒废了十几年啊。最后呢，由全球最大的奢侈品集团 LVMH 全面接手。也就是 Louis Vuitton 的母公司，后来呢又经过了长达7年的翻修建造，终于在2021年重新开张营业。而这个商场它本身建筑呢就是非常有特色的，整体呢是属于新艺术风格和 Art Deco 装饰艺术风格的结合。而它在内部最美的地方呢，其实就是这个顶层了，巨大的玻璃穹顶和金碧辉煌的壁画呢被完美的保留了下来。而现在你如果去 Saint Martin 家的官网去看一看呢，赫然入目的就是这支 MV。 哎，我是不知道他们花了多少钱，但是这次广告啊绝对是物超所值。起码呢，现在只要听过这首歌的人来到巴黎之后呢，是肯定啊会来这里打卡。而这边周杰伦呢通过琴键穿梭来到了1920年的巴黎，开始了他和各位大师的奇遇之旅。他穿越到的第一个地点啊，就是巴黎里昂火车站里的一家叫做 Le Temps Bleu 的餐厅。这家餐厅呢我们可以翻译成为是蓝火车。它呢是建立于1900年，里面除了那些非常精致的雕塑啊、家具啊、灯具之外呢，其实最有名的就是天花板上有30位当时最负盛名的画家们绘制的41幅巨大的装饰画。像很多著名的电影啊就曾经在这边取景过。这里周杰伦第一个碰到就是一个戴着黑色圆礼帽和小丑红鼻头的年轻画家，他就是比利时超现实主义大师 René Magritte，雷尼·玛格丽特。周杰伦呢当时就取下了他脸上红鼻头，把他变成了青苹果。而最后的定格镜头呢则是再现了玛格丽特1964年最为知名的一幅作品《人子》（Le Fils de l'Homme）。哎，这幅画我相信大家应该都不陌生，这其实呢就是玛格丽特当时的自画像。画中呢她的脸啊被一颗悬空着的青苹果啊挡住，但其实我们仔细看一下，我们会发现其实呢她透过苹果的边缘，哎，正窥视着观众们。而这里歌词中呢，哎，不是烟斗的烟斗和脸上的鸽子没有飞走呢，也都是致敬了玛格丽特的经典作品。而镜头一转，接下来登场的就是20世纪西班牙最具代表性的画家之一，超现实艺术家达利。他的两撇标志性的小翘胡啊，可以说是相当的深入人心了。他的作品呢也是非常具有代表性的，他结合了如同梦境般的形象，同时呢又深受文艺复兴大师绘画技巧的影响，会给人呢带来一种有点荒诞怪异的超现实感。而在 MV 里，周杰伦用魔术给达利点了烟之后呢，又在他面前展示了让汤勺自动弯曲的魔术。达利看了之后呢，哎，又看看墙上的时钟，瞬间就大受启发。
但是这小小的一段呢，其实展现了达利的好几个非常有名的作品，像弯折的勺子呢，就曾经出现在他的作品《哎模具汤勺》和《不可知论的象征》中，而钟表的元素呢，就是代表了他最为著名的作品《记忆的永恒》，也被称为软钟，因为这幅画中呢，最具代表性的元素呢，就是这几枚融化了的钟表。据说呢，达利本人啊曾经就说过啊，这个钟表的形态它的灵感是来源于奶酪，所以这里周杰伦的歌词里啊也出现了融化的是墙上的时钟还是奶酪。这些作品呢其实都是展现了达利的艺术理念，像时间在空间中是流动的理念，哎，还有呢就是空间相对性的表达。而下一句提到的龙虾电话则是他当年为英国诗人超现实艺术收藏家爱德华詹姆斯所做的作品，这个作品也是超现实主义对象的经典实例。它其实呢就是把两种完全看上去不搭嘎的那些元素和项目的组合而成，产生那种就是既有趣又有点威胁性的东西。而且他相信这些物品呢是完全可以揭示啊就是潜意识里面的秘密的欲望的。而接下来呢，周杰伦又来到了位于 Place Vendôme 汪多姆广场的画室拜访华裔画家常玉啊。对于这个名字呢，可能很多小伙伴们不是特别熟悉，但是常玉呢曾经啊可是被誉为东方的马蒂斯呢。话说 MV 里面这个演员啊，我觉得跟常玉本人真的是有一点像的。常玉呢是在1920年啊来法国留学的，而且他与本身呢才华横溢，年少成名，很早呢就被载入了法国现代画家词典。而影片中展现的这几张描写女性的画作呢啊，像小学生还有穿黑色外套的侍女，就是他当时那个时期的经典画作。而常玉本身性格呢是属于比较高傲的，就会时常不会把那些画商啊放在眼里。他当时画画还喜欢约法三章，首先第一点呢，你就是要先付钱，而第二点的时候呢，我在画的时候你就不能看，第三点呢就是画完之后直接拿画走人。所以呢他这种怪毛病啊导致他后来是越来越穷困潦倒，以至于他后期的画风是有非常大的改变的。他把绘画对象呢转到了植物和花卉上，而在这个 MV 中呢，他画风的转变呢竟然是受到了周杰伦的影响和启发。常玉呢就把他这一幅非常有名的画作呢送给了周杰伦。而这里最有意思的就是他当时经过了常玉的引荐，碰到了著名钢琴表演艺术家郎朗。说句实话，这段画面真的是让我有点尴尬，明显呢他也是为了致敬不能说的秘密中的啊这个斗琴片段。只是我觉得当郎朗出现那一刻真的是太拉垮了，尤其他那个怪异的走路姿势，我觉得作为音乐家的气质也就不知道去哪了。对了，这里呢我还必须要提一下，其实这首歌开头的弦乐啊也是现在非常著名的小提琴家陈瑞拉的啊。我个人觉得如果把这一段换成陈瑞的话，画面质感会好很多。斗琴之后呢，周杰伦就特别请来了法国印象派创始人之一莫奈啊为他画像。此时在 MV 上面的莫奈呢已经年逾古稀，而这里大概是最有意思的一段，就是我们都知道以画睡莲著称的莫奈，而他正好奇地看着墙上来自中国的工笔荷画。但是莫奈笔下的睡莲和中国的那个工笔画中的莲花是截然不同的，所以这段莲花变色的这个梗我觉得太牵巧了。而了解莫奈朋友应该都知道，他是非常善于啊就光与影的实验与表现技法的，在画作中呢也是没有特别明确的阴影，而是通过色彩的细腻运用啊去传达光影变化的。而这里的一段长歌词呢，我个人是非常喜欢的，就是日出在印象的港口来回，光线唤醒了睡着的花叶，草地正为一场小雨欢愉，我们彼此深爱这个世界。而这一段它就非常好的把日出印象和草地上的午餐融合在了一起，而且传达的也非常有意境感。而到了晚上呢，在一家餐厅里靠着常玉赠予的画作呢，周杰伦啊吸引了徐志摩的目光。其实在历史上常玉和徐志摩呢确实啊是好朋友，而在 MV 本子上写着巴黎的灵爪以及宇宙大腿这八个字啊就是精炼的交代了两人的关系。因为徐志摩在他著作《巴黎的灵爪》中就提到自己经常拜访啊一位艺术家朋友，羡慕呢他能够欣赏裸体之美，
说的便是常玉。而这里啊，周杰伦在徐志摩面前秀的魔术呢，就是把水变成了咖啡啊。其实呢，这也是来源于啊徐志摩的一句话：如果巴黎少了咖啡馆，恐怕会变得一无可爱。由此可见呢，他是多爱喝巴黎的咖啡了。其实我最近呢也想要聊一聊巴黎的咖啡文化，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呢，一定要底下留言告诉我。其实除了以上这些呢，歌词中啊还有包括了对马蒂斯的开窗、梵高的星空以及蒙克的呐喊等等等等作品的致敬。那么 MV 最后一幕呢，他们穿越回来之后，终于找到了他们寻找清单上的最后一位，竟然是郎朗。在我看来，这个 MV 从整体的创意上应该是致敬了伍迪·艾伦那部非常经典的电影，叫做《午夜巴黎》。不过我觉得两首最大的差异就是电影中的主角他更多的是体验者、旁观者，而这里周杰伦的角色呢，则是所有伟大作品的创造者。像副歌中写到的时代的狂、音乐的王，以及呢我的音符全都是未来的艺术这几句，就无疑表达他认为他的能力是绝对可以和这帮大师能够比肩的，而且甚至可以说是能够超越他们。而我个人作为一个只听他早期作品的 Jamie 来说呢，就觉得他这次就是野心很大，但是总有廉颇老矣的感觉。曲调呢是和他之前的一些作品是有些重复的啊，听了整张专辑后呢也没有什么太大的惊喜，只能说这就是一张周杰伦自己在致敬自己、自己在抄袭自己的专辑。好，那么今天呢就到这边，不知道你们对他的作品、对他的专辑怎么看呢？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也千万千万别忘了给我点赞、订阅、加转发。好了，我们下期见，爱你们，三绿。